目前遇到的种族来说，三个月为止统计啊，达到5681头种数，其中野生的麋鹿呢，总群达到1820头，保持世界最大的麋鹿保护区，种群数量最多，基因库最完整，野生种群也是最大，还有目前世界上最大的这个人工饲养的种群。我们从2017年开始。到2019年，连续这个3年驯养成功，这个子鹿是78头，公母比例是1:1。